现在几乎每位创作者都有用过 AI 配音图片生成的工具，但是这一次 Alice 的更新真的有点猛，它推出了一系列全新的 AI 功能，你只需要输入文字，再选择风格还有音色， AI 就能够生成自然带有情感的配音。 Artlist 这个 AI 功能真的太厉害了，能把文字变成语音，而且支持超过20种语言，快来试试吧。你还能够上传你自己的声音，让 AI 来模仿你的情绪、节奏还有停顿，让你可以快速的切换成不同的音色。If AI tool can help me sound better, faster, that's a game changer. This is a voice test for Alice's new AI tool. 更厉害的是，它不只是做声音，它还能够根据文字去生成高品质的图像，快速修改图像，甚至能够把静态的图片快速转换成动态的影片，而且整个流程是非常简单的。这期影片就会非常完整详细的展示给你 Alice 最近推出的一系列强大的 AI 功能。 How's Grayson? 这频道主要分享关于YouTube 频道运营、流量变现以及网络创业内容，我每周分享三部影片，需要记得订阅我频道。那这边呢，我就进入到了 Alice 的网站里面了。聊到左边，你就可以找到它的 AI 功能。首先，我来介绍一下 Alice AI Voice Over 的功能。那这个功能呢，它能够首先让你去输入文字，然后呢去生成语音。现在全新的 Alice AI 呢，是能够让我们去选择非常多种的语言的。你可以点击这个选项，它默认呢是英文的。那这边对于中文的创作者来说呢，你可以去切换成粤语，然后在这边呢，中文的普通话也是有的。现在我就切换成了中文普通话了，然后呢就可以开始输入文字了。那现在呢，我输入文字了，然后呢，你甚至能够去更改它的语速，你可以把它变慢，也可以呢去把它变快，都是可以的。这边呢，你还能够去加入它的情绪，它默认呢是会根据你输入的文字信息去帮助你安排一个最佳的情绪。那如果说你想去自己选择的话，比如说它情感是乐观的，或者惊讶的，又或者是悲伤的、愤怒的、惊吓的，或者嫌弃的，这些呢都是可以选择它的情绪的。而且呢，你还可以尝试选择不同的音效的效果，都是可以的。比如说把它变成古老收音机的音效，这样呢也是可以的。或者是在非常专业的录音棚里面去录制出来的音效，也是能够做到的。或者是把它变成打电话时候说的话。那现在呢，我们先什么都不做，然后底下呢，我们可以选择一个说话的风格。首先可以播放一下。In this office, the rules are pretty clear.那大家要注意呢，虽然说他说的是英文，但是呢他生成之后就会变成中文的，他只是给我们展示一下这个人他的说话风格、说话的语气是怎么样的。那刚才我们听的是一位女生的声音，那这边呢可以去听一下男生的声音。 Here's to the bold souls, the dreamers, the rule breakers. 那又是一种不一样的风格了。如果说你是想听男生或者女生的声音的话，你可以选择 gender, 你就可以选择男或者女，又或者是呢，你可以按影片的类别进行筛选，比如说商业广告的、社群媒体的、关于健康的，或者是呢纪录片的，这些呢都是能够让你去选择的。那我再听一下这个的声音。A futuristic device that orchestrates traffic flow with precision. 那我喜欢这样的声音，我就可以选择 select, 然后就可以看到我就选择了这个声音的风格了。接着呢就可以选择 generate。那 Alice AI 的功能，它的使用呢是需要你消耗点数的。那为了生成这个语音呢，我需要消耗4点点数。那关于文字生成语音这个功能呢，十个字符需要消耗1点的点数。那这边呢，我就可以选 Generate。那现在呢， Alice AI 呢就帮助我去生成了语音了，来听一下。Artlist 这个 AI 功能真的太厉害了，能把文字变成语音，而且支持超过20种语言，快来试试吧。你可以看到真的非常的自然，并且呢是带有一定的情感的，它把我刚才输入的中文文字呢就变成了语音了。如果说你想要下载这段语音的话呢，就可以在这边选择下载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再尝试一下，如果说我给它加入一个特定的情绪，比如说加上个惊喜的情绪，然后呢给它加入个效果，比如说是让它在打电话的时候去说的话，就像是和朋友去对话一样，去看一下效果。你甚至能够选择这样的效果它的强度是怎么样的，现在呢是 90% 的强度，如果说你不想要那么强的强度的话，你可以把这个数值调小或者调高都是可以的。那这边呢我们再选 generate, 那现在呢它就生成了这段语音了，开听一下。 Artlist 这个 AI 功能真的太厉害了，能把文字变成语音，而且支持超过20种语言，
快来试试吧。我们是可以明显的听出来，这段话呢，它是有带有惊喜的感觉的。同时呢，它整体的效果就像是在打电话一样，所以呢，这个功能真的非常强大。那第二个关于语音的功能呢，叫 Voice to Voice。那这个功能它需要你去上传你的音频，然后你就可以选择以下这些 Alice 提供的音频的范本，它的音色风格，你可以选择你喜欢的风格，然后 Alice 呢就能够去帮助你去替换你本身的语音。但是大家现在需要注意，在我录制影片的这个时候呢，你只能够上传英文的音频文档，之后很有可能 Alice 会提供更多的语言来选择，就像是文字转语音，它之前呢只是能够提供让你去输入英文，然后呢去转成音频的，而现在呢就提供非常多种语言的。所以呢，对于这个 Voice to Voice 的功能呢， Alice 肯定能够在之后呢会提供更多的语言的，包括中文，所以呢大家可以稍微等待一下。那这边我选了这边去上传我的英文的音频，那现在很快呢就上传我的音频了，这是我自己说话的声音。 Hey there, I'm testing a brand new voice to voice AI tool. Let's see how well it can copy my tone, my pacing, and even my emotions. Ready? 那这个呢就是我说的一段话，然后底下呢我就可以选择不同的音色风格。我现在听一下这个人的风格。 Here's to the bold souls, the dreamers.然后再来听一下这个人的风格。 Hungry for the ultimate burger experience? Come dine with us. 那这个人说话风格呢，他的热情是比较高涨的，我可以选择他的说话风格来替代我的声音，我选择这个 select， 然后这边呢就选择这个 generate， 那这边呢就帮助我去生成了语音了。来听一下。 Hey dear, I'm testing a brand new voice to voice AI tool. Let's see how well it can copy my tone, my pacing, and even my emotions. Ready?你可以听到完全是根据我刚才的语音，然后呢配上了这个人的声音了，就变成了他的声调了。这个功能呢也是非常的神奇的。我们可以再来选一下其他的声音，我可以选择一个女生的声音，可以听一下这个女生的声音。 What is grit? It's not talent. It's not luck.这个女生的声音呢听起来是比较有质感的，而且呢是比较平稳的，我可以选择她。在这边呢可以选择 generate， 那现在 Alice AI 呢就帮助我去生成这个语音了，可以来听一下。 Hey there, I'm testing a brand new voice to voice AI tool. Let's see how well it can copy my tone, my pacing, and even my emotions. Ready? 它就是完全根据我刚才的语音，然后呢又生成了这个女生的声音了。大家呢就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呢去创造出不一样的效果，甚至说呢你在这边还是能够去加入音频的效果的。比如说我可以创造个效果，就是这个声音呢是从一个古董的收音机里面发出来的，我选 generate， 那现在呢就帮助我去生成了最新的语音了，可以听一下。 Hey there, I'm testing a brand new voice to voice AI tool. Let's see how well it can copy my tone, my pacing, and even my emotions. Ready? 你可以听出来，就是有一种这个声音呢是从古董的收音机里面传出来的，大家呢都是能够去尝试一下去使用这样的功能的。我现在呢能够用我刚才生成的语音呢去生成一种混合音色的效果，给大家看一下。 Hey there, I'm testing a brand new voice to voice AI tool. Let's see how well it can copy my tone, my pacing, and even my emotions. Ready?I make YouTube videos every week. If AI tool can help me some better, faster, that's a game changer. This is a voice test for Alice's new AI tool. I'm speaking in my normal tone to see how closely it can match my voice. 那接下来一个 AI 功能呢，就是 AI image and video。那首先呢是 text to image， 这个功能呢就是你能够去输入你的文字，这个文字呢是可以任何的语言的，包括可以输入中文，然后 AI 就会根据你输入的信息呢生成相对应的图片了。比如说呢，我让 AI 呢去生成一只正在啃竹子的熊猫，然后呢我可以让 AI 来帮助我加强这个提示词，可以选择 enhance， 你可以看到AI 呢就把我刚才提示词呢就加强了，一只可爱的熊猫正在专注着啃着一只树枝，树枝的质感细致，显示出了自然的纹理和色彩，熊猫的黑白毛发在柔和的阳光下显得格外鲜明，柔软的背景衬托出了它可爱的神情，它的眼神专注而好奇，似乎在享受这段美味的点心，
周围环绕着翠绿色的竹子与自然的生态，为整体的画面增添了生机和活力，唤起观者对这奇特的生物的喜爱之情。然后在底下你可以选择生成的图片的长宽比，横屏的16:9格式，或者竖屏的图片9:16，又或者是正方形的1:1的图片都是可以生成的。然后你可以选择让 AI 来生成多少张的图片，最少是一张，最多呢是三张。然后底下你可以选择要生成的画面它的风格是怎么样的，你可以生成像这种线描式的，又或者是漫画式的，也可以生成这种非常真实性的。我就选择画面风格，然后呢选择 generate。 那这个呢就是 Alice 的 AI 呢来帮助我去生成的这张图片了。你可以看到呢非常的真实，并且呢是符合我提供的提示词的。这边呢也会告诉你生成图片呢它的一些信息，然后你想下载的话呢在这边可以选择下载。那现在呢我可以换一个提示词，一只正在喷水的金鱼，周围都是冰山。然后呢我可以选择这个画面的效果是比较真实的，有种大片的效果，来看一下。然后让 AI 来帮助我去加强我这提示词，而现在提示词也加强了，来看一下最终的效果。那你可以看到呢，现在 Alice AI 呢就帮助我去生成了这张图片了。你一看到是非常真实的，非常符合我提供的提示词，金鱼在喷水，然后呢周围是冰山，这边呢还有彩虹。那这张图片呢它的大小是这个，如果说你要去提升它的画质的话，这边呢你花10个点数呢还能够让它去2倍增强它的画质。如果说你想对这张图片进行修改的话呢，你还可以选择这个 transform image， 它就来到了第二个功能叫 image to image， 就是呢你可以去描述一下如何的去修改这张图片， AI 呢就会按照你的提示去做。比如说像我这张图片呢它是白天的，我想呢把天空去变成夕阳，来看一下。那现在你可以看到呢 AI 呢就帮助把刚才白天的天空变成了夕阳的天空，这边呢还有个夕阳，所以呢这个功能真的非常的好用。你可以任意的根据你想要去做的效果直接用中文打出来告诉 AI， 然后让 AI 呢去帮助你去生成相对的图片。接着还有更强大的，就是你可以把这张图片呢去把它变成动态的影片，你可以选这个 animate。 就来到了第三个功能 image to video。那 Alice AI 呢就已经帮助你去写好了提示词了，这边呢你只需要选择它的生成影片的时长是多少，5秒钟或10秒钟，然后呢它的生成的影片的品质是 720p 还是 1080p 了。接着呢你就可以选这个 animate。 那现在 Alice AI 呢就帮助我去把刚才这张图片去变成了影片了，我们还具体看一下。你可以看到呢这个画面呢是非常的真实的，就像是真的拍摄出来的一样，所以这个功能是非常好的帮助大家去根据自己的想法去生成特定的素材，能够帮助你节约大量的时间。我现在呢只是让 Alice AI 呢去帮助我生成了 720p 的素材。那如果说你想要去生成最高 4K 的素材的话呢，你可以选择这个 upscale， 就是 4K 的素材，这样呢你就能够去生成 4K 的素材影片了。对于这个 image to video 的功能呢，不仅是从 Alice AI 里面去生成的图片可以把它变成影片，你是可以任意的去上传你自己的图片，然后呢去透过 Alice AI 呢去把它变成影片也是可以的。包括这个 image to image 的功能不需要仅限于有 Alice AI 去生成的图片才能够去使用这个功能，你自己的图片然后呢上传到这个 Alice 里面，也可以让它用 AI 来帮助你去进行图片的修改。那这边给大家快速的介绍一下，如果说你想使用 Alice AI 的功能的话呢，它有提供专门的 AI 订阅计划，就是 16.99， 我这边显示的是加币，那就大概呢是$15一个月你就能使用它的 AI 的功能的。那其实 Alice 的平台呢它是一个创作者资源的一体化的平台，它要提供音乐音效，它要提供影片素材、影片的模板、剪辑插件，还有呢颜色预设。所以如果这个平台上面的所有资源你都是想要的，那我是最推荐大家去使用这个计划 Alice Max。 这个计划呢就能够涵盖所有这个平台上面的任何资源了。Alice 最新推出的这些 AI 的功能是不是非常强大呢？而且它是非常简单容易上手的，你可以透过影片下方链接去开始使用 Alice， 并且能够额外赠送你2个月的试用期。如果你总是觉得你的时间不够用，你想要知道如何能够高效的去经营频道，一定要去看这期影片。这期影片会告诉你如何每天花1小时的时间就能够稳定的经营频道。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希望这部影片点赞，一定要记得订阅频道，追踪 IG。 那么下期影片见，拜拜。